有个不好的事情要告诉大家，我咳嗽了。10月开始呢，我就时不时的会回到办公室，和许多同事在一个屋檐下一起工作。然后我们州呢，每天还保持着平均1000多个新增的确诊。但是我其实一点也不害怕，大家呢也不需要紧张。那首先呢，是因为我们办公室呢都是要求已经完成接种的人才可以进入。其次呢，我们家最近做了一次新风系统的管道清洁工作，那跟清洁人员进行了交流之后呢，我觉得我的咳嗽呢8、9不离10还是跟这个天气的过敏有关。那大家可能你还记得，在去年新冠刚开始的时候，2、3月份，我那个时候也是咳嗽，也是有一些担心，然后当时还做了一个什么冰糖雪梨的视频，大家有兴趣可以回去看一看，那个时候我也是咳嗽的。那现在因为是年底，感恩节、圣诞节各种节日都接踵而至，那我们不免呢需要和朋友家人一起欢聚一堂。那正好呢，我的家里还有这个，它是一个快速的家庭新冠测试包，它这里也显示15分钟就可以出结果。然后呢，看着这个过期的时间，它很快也快要过期了，所以以防万一，我决定今天呢自测一下，帮我消除一下自己有没有感染新冠的顾虑。理智告诉我，我应该是没有得的，因为这咳嗽它经常出现，然后我又没有其他症状。不过呢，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你伴随有其他症状，像例如发烧、失去嗅觉这一类的症状，或者你有接触到已经感染的人群，建议大家去专业的测试机构去进行测试。家庭测试包呢仅供参考。那这款呢，我买的品牌是雅培，就是那个也做很多营养奶制品的那个厂家，也是历史比较悠久的制药品牌了。那我刚才看了一下，就是优惠信息，现在它的价格呢是比我当初买来的半价还要便宜。其实呢，我个人还是建议大家家里也可以备个1、2盒。不过它的保质期的话，好像是1年不到，所以也不需要买太多。我们来看看它到底有多么的简单快捷吧。看一下有没有快速的说明啊？哎呀，不对，这不是英语，这应该是西班牙语。看一下英语的在哪儿呢？哦，这个大概是英语。哎呀，好可惜没有中文的，只有英语和西班牙语。第一步是洗手。Our trusted, easy-to-use 15-minute COVID-19 test can now be used in your own home, on your own time. OK， 看完了，大概知道过程了。再来，干燥剂。OK， 它是这么小的一个东西，然后这里是蓝线，蓝线就是 OK 的。哦，那么小的，然后打开来。OK， 平放在桌上，然后这个千万不要碰到，就是这边打开来之后，这一边是千万不要用手碰到，然后这里滴6滴，那个试剂在上面滴6滴，然后把那个棉签是放在下面这个孔里头。哇，这个视力不好还怎么搞？5个 big circle， 15秒，然后这边再15秒。好了，然后把它放到这个洞里头，塞进去，然后要塞进去了，转3圈。转3圈，OK， 然后把它撕下来，把它盖上，用力按，粘住了，然后放在这里等15分钟。现在是等15分钟，现在几点？我看一下，现在是10点，这个时间，15分钟之后见喽。好了，15分钟过去了，我们来看看时间。然后我们的结果就是当当当当，阴性，不是阳性哦，是阴性，没有问题，干干净净的一条线。那不管怎么样呢，这个测试它的确不是最准的，但是呢，并又没有其他症状，然后生龙活虎，非常想吃想喝，那我觉得我自己是肯定没有什么问题的。那如果你有其他的症状，再次强调一下，请去专门的检测机构去检测。在最后呢，提醒大家，喜欢我们频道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订阅以及分享。那在接下去的节日里呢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健健康康、开开心心。
吃吃喝喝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